好，咱们把这个07年上路的2.8V6的帕萨特领域啊，咱们开到路上。上一期简单的跟大家分享了啊，买这种老车我们该怎么去想，怎么去考虑我们后期维护啊使用的一个成本。的确是，这台车不管是从保险上，还是从保养上，还是从我们日常的一些费用上，出了毛病修车等等等等，它都不便宜。而且啊，配置越高，它可能要面临的这些因为时间变长带来的这些负面的这些问题啊，包括说一些故障，传感器的故障，电路的故障，电子元器件的故障，因为它的这些损耗，它都会爆发出各种各样的故障啊。所以说我们买这种车一定要考虑好是不是愿意为这种车型来买单。然后啊说一下，其实啊就这种车型而言，它的动力总成是非常稳定的。这辆车目前行驶了实表啊，目前应该在23、24万、24、5万公里。它的表显现在是14万公里。我们就它的这个维保记录啊，包括说等等的，包括说我们就维保记录，包括说实车来进行这种推断，基本上应该在25、26万公里、24、5万公里。目前动力总成没有任何的问题。只要是正常的维护保养，换机油，包括说变速箱油该换换，它都不会有特别大的问题。190匹的马力啊，虽然说就现在目前很多 1.5T 的车型小排量增压机都能够达到这个动力参数，但是你要记住，开着的感觉一定是不一样的。这台 V6 的 2.8 自吸的发动机迸发出来的动力低扭非常非常的强，我们可以感受一下啊。我们现在上这种铺装路面感受一把。而且这辆车的声音非常的好听，给我的感觉啊非常的稳。配置咱们就不多说了，上一期跟大家分享了啊，座椅加热，包括说前后排座椅加热，车内的一些娱乐的一些设施，DVD， 包括说多碟 CD， 包括说音响，都是普通版的帕萨特领域给不了的。然后不得不说的就是这辆车的底盘调教的非常的舒适。一辆2.8米多的标准轴距的 B 级车，在过一些坑坑坎坎的这种不平的路况下啊，它的底盘过滤的非常的干净，非常的柔软。也就是说，开着像船，经常有朋友说这个车非常舒服，开着像船一样。底盘非常的柔软。同样啊，在这个轴距下，你也不会觉得说这车没什么操控，其实不是。所以说，帕萨特领域啊这一款车型，不管从质量稳定性，还是市场对它的一个认可度，包括说它的后市场的供应非常的完善，它都是一台好车。当然啊，帕萨特领域这款车我们之前说了，它从手动挡的最低配 1.8T 的到 2.8 的V6 的这款车，它的中间的价差有10多万。所以说这辆车在二手车市场里边，它的价格会有很大的这种跨度，很大的不同。这辆啊07年上路的2.8的自吸的，目前市场价格就是20000左右。上一期也说了，其实它的这种被认可度可能还没有 1.8T 的车况好的被接受度高。所以说这就是这样一辆车，是好车，但是市场保有量不是很大，而且啊也不是卖得非常好的一个款型。帕萨特领域07款的旗舰，性价比非常高，配置很高的一款20000元左右的二手车。想了解更多的车型车价，了解更多的汽车知识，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大飞淘车记，给我们留言提问，我们会不定期的给大家集中的回复。好了，这期节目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